学生后，戴资颖穿着透视运动服，和导演吴念真再度联手代言电信大四G，现场更教起羽球基本功米字步。我觉得它的涵盖范围蛮特别的，真的是别人没有的时候，他都会至少还有讯号。就大家的手机都没有讯号的时候，只有我手机有讯号，我就很骄傲。电信业者看中两位代言人在各自专业领域努力耕耘，发光发热，成功诠释四 G 特色，盼借此拉抬用户数，并将持续导入全新网络技术，提升网速与服务体验。他们两个人啊，这个他们的社会形象啊，他们的亲和力啊，我想。他以我们这个 MOD 的这个成果来看，我对我们这个就是他们来为我们大四G来做来做代言呢，他的成果是抱以这个非常乐观的期待。除了宣布年度代言人，企业也长期支持国家运动产业，透过教育部体育署的方案赞助戴资颖训练比赛经费，以及即将到来的台北羽球公开赛，持续为台湾运动发展尽一份心力。三立新闻林文波、廖静颖特别报道。